这是1964年底，台湾地区举行了年度武昌空战演习，吸引了广泛关注。这次行动既是为了展示军事实力，也反映了当时当局设想的反攻计划。但面对已拥有核武器和强大军力的大陆，所谓的反攻计划更像是一场自我安慰的表演。演习当天，官员和数千观众聚集在观礼台前，车队缓缓驶向空军部队，巨大的机翼闪闪发光，现代化战机在阳光下散发着冷峻的金属光泽。上百架喷气式飞机整齐排列，包括 F-104、GX-1、F-86F 等多种型号，展现出可观的战斗力。随后，众人返回观礼台，战机陆续起飞，轰鸣声震耳欲聋。战斗机进行快速扫射和精准炮火引导，演示了其机动性和火力精度。演习内容包括 M9B 响尾蛇空对空导弹演示、F-86F 俯冲轰炸，以及运输机空投武器装备，数吨物资准确落地，为地面部队提供了持续补给。接着，2架战斗机携带凝固汽油弹，模拟对地面目标进行火焰攻击。除了空中演习，地面演练也同样精彩。登陆作战开始，在空军和海军支援下迅速展开攻势。为支援登陆部队，特遣部队发起山区夺点行动，数十辆战车如洪流般推进，以压倒性气势迅速突破模拟防线，成功夺取标号为12345的重要山区阵地。虽然演习中陆海空3军配合默契，武器装备令人印象深刻，但岛上的这类军事行动更多是为无法实现的梦想提供短暂慰藉。要知道，当时台湾仅有约10个师、数十万兵力，而大陆正规军就达400-500万人，加上预备役和民兵等可动员力量，实力对比悬殊。况且大陆已成功试爆核武器，无论演习多么壮观，都无法改变这一基本事实。所谓的反攻计划，不过是一场精心编排的表演，既是给自己看，也是给外界看。对当时台湾当局而言，这虽能暂时提振士气，却终究掩盖不了根本上的实力差距。